大家好，我是卷17。今天千问已经发布了它的目前最强的一个 TGS 模型，我们来试一下。先启动它，我们用它默认的文字做演示，点一下生成就好了。好了，它已经生成完毕了，我们来听一下。它在最上面的抽屉里。等等，是空的。不可能，我明明放在这里的。好，我们来演示一下这个语音克隆。找一个你要克隆的音频。这里呢，你可以写这个音频的文本，也可以不写。不写的话，你就把这个勾点上，然后这里输入你要生成的文字。如果你遇到出错或者是别的原因，或者是报显存了，你就把这个1.7改成0.6，这样的话它对硬件的要求就低很多。好了，它已经生成完毕，我们来听一下。重头再来，为了掌控命运，再次进入了这款活着的游戏。这一次，他不会再受人所制。身为200级剑王，这一世他要攀向更高峰。游戏赚钱技巧，游戏图本攻略。我们来试一下它的预设。它的预设就是它本身的一些说话人的声音，比如它支持很多的语言。我们这里呢就用这个中文，默认就是这个就是支持中文的。然后我们来用默认的文字，比如你这里可以选输入，然后点一下。同样的，如果你报显存了，你就选0.6。我默认的是用1.7。1.7的话，大概需要12到16G 的显存。0.6以下的话，8G 的显存应该是可以跑的。来，我们听一下。我听说你们都是屌毛，天天在 QQ 群里发大胸美女视频。好了，这就是这个演示。今天的教程呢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是GS7，关注我不迷路。天不下雨，皇帝老儿，你必须给一个说法，对吧？你说天不下雨是皇帝老儿的责任吗？那对不起，在中国的社会体系里面是的，这是你皇帝老儿的责任，你必须让天下雨，因为你是天老爷的嫡长子。我们的责任必须到具体的人。我告诉你，这就是痛苦的来源，知道吗？一个物理意义上存在的问题的具象化对象，就是痛苦的来源。兄弟，你知道吧？如果这个东西死无对证、死无对头，你的痛苦就会减轻很多，是吧？这是不可抗力，是吧？哎呀，这就是不可抗力，是吧？没有人能解决，所以大家都要承受这种苦难。中国人说放屁，不可能。发大洪水了，你就去治洪水；有瘟疫了，就去治理瘟疫，对吧？有需要防御，就他妈去修长城，对吗？直面问题一定是充满痛苦的。我举一个很简单的例子，有一台机器，它被从工厂出厂了。我告诉你，只要这台机器成功启动的那一天起，后续就只会带来问题和痛苦，因为这个机器只要它是一个符合现实物理规律的机器，它只要开机，它就存在能量损耗、能源使用、零件损耗，各种各样的问题，它不可能是100%完美的。在这个机器的运行当中，就像国家机器一样，它永远会面对问题，而解决问题是无比痛苦的，对吧？你又不能学欧洲那样的散装政府，对吗？或者是什么事，大家都商量着玩啊。美国今天搞到这种民选票选政府，就是因为大家谁都不想负责任的最终终极体现。哎呀，人人负责，我告诉你，人人负责，最后就是人人不负责。你记住，兄弟们，人人负责，最后这个事就是人人不负责，就是你选的嘛，偶像是吧？你选的这么个傻逼总统，对吧？现在生活过得不好了，你想起来了，人人负责就是人人都不负责，对吧？机器坏了啊，是所有人的责任，因为是所有人投票买了这台机器，所以这个机器出具体问题的时候，大家谁都不用伤心，
谁都不用上火，不行的，这样做是不行的。机器坏了是要修的，燃料没了是要加的，对吧？机器停机的时候是要保养的。